今天我们准备了这一些东西，我们要来制作一个熊孩子的密室大头兔，敬请期待吧。完成了，这就是我们密室逃脱的关卡。我们准备了黄队，还有咖啡队。哦，我们现在要来开罐罐。接下来看看我们的密室逃脱选手分别有谁。我们前面有我们的罐罐，我们来看看谁可以先逃出这个密室，来吃到我们的罐罐哦。3,000 years later， 由于玄彬跟苏玉的骰子太温柔了，我们等了好久，他们都没有想要冲破密室的打算，所以我们决定加码。我们今天准备了什么呢？他们最喜欢的冻干零食，那么把零食撒在上面，希望用香味来引诱他们逃出密室。有反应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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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有反应。玄彬，加油！玄彬逃出来了。玄彬表示我老婆还没出来，我帮你把零食吃掉算了。出来了玄彬赢了，今天的胜利者是玄彬，玄彬吃到罐罐了。玄彬，你不打算救一下你老婆，你们两只一起出来吃吗？玄彬没有打算救老婆的意思嘞。我们来到第2梯的挑战者，我们的短腿兄弟组，左边红色小队是弟弟凯撒，右边的咖啡队是我们的哥哥辛巴。来看看哥哥还是弟弟谁比较可以快冲出我们的密室吧。兄弟组现在看起来都非常的淡定，然后是完全好像都没有发现到前面有罐罐。难道这次也要加码了吗？哇哦 later， 没有办法，我们再度加码冻干。刚刚我们的夫妻组就是靠冻干可以跑出来的，看看我们的兄弟组有办法吗？3,000 years later， 由于兄弟组都没有反应，我们出动了猫叫声，还有猫薄荷，看看他们会不会有反应吧。好吧，看来也是没有反应，我决定把你们两只封为爱密室的兄弟2人组。挑战失败。因为我们的长腿鹰爪妹妹太过的激动了，所以刚刚放的时候第一关还是把它冲出来了。冲了！我们来看一看还有办法来冲出第2次吗？哇哦！ minutes later， 由于这2只都不会出来，所以我们放了玄彬来去拯救他们。收到，看看玄彬会不会成功拯救他们2只吧。好，谢谢各位的收看，今天我们的密室逃脱就到这边啦。哭着吃的玄彬哥，今天胜利组让你吃多一点啊！今天的 MVP 就是你了，还在吃，还要吃。好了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